好，我们先来看卫福部呢，昨天公布了最新的统计，今年这个流感疫苗的不良反应已经收到了76件的通报，而这当中啊，有25个人发生了严重不良反应，就包含了4个人死亡，一度引发恐慌，连带会影响很多人接种意愿也跟着降低。就连部长陈时中啊，昨天晚上也紧急召开记者会说明，强调说，其实这几个人的死因都是很常见的心血管疾病，专家认为这跟疫苗是没有直接的相关，同时也呼吁大家最好赶快接种。流感疫苗一直打，不良反应一直爆，造成民众恐慌心理。25号还出现接种数新低，只有2.4万人。而医师说，大家反而要趁现在出门打疫苗。对象主要是老人家嘛，打完疫苗以后呢，刚好碰到他的疾病恶化了。他就可能造成他去住院或者去死亡。疾管署统计，近3年接种后死亡分别是3例、0例和4例，今年没有特别高，判定也不是疫苗引起。尤其今年疫苗76件不良反应通报中，25件为严重不良反应，分别接种国光、赛诺菲、东洋，批号也不同。如果同一个批号的人都没有问题，只有这个人出问题的话，那大概就不是一个共同的一个污染事件哦。那目前的情况也都是没有共同的一个来源，现在都是个别的问题。卫福部长、防疫医师也习惯保证，这些人死因都和疫苗没有直接相关，更呼吁打疫苗就趁现在。华视新闻叶伟成、黄建英台报道。好，流感疫苗在国内施打之后发生了不良反应，其中包含我们刚刚提到的4件死亡个案，就引发大家开始很担心。而行政院长苏贞昌呢，也非常重视这件事情，昨天下午就在防疫会议的空档打了一通电话给卫福部长陈时中，要求说赶快啊把这件事情向外界说明清楚。卫福部所以在晚间的时候举行了临时记者会，而行政院还原了当时通话的过程，说气氛其实蛮平和的，双方有只有做这个政策上的沟通。卫福部长陈时中27号晚间7点亲上火线举行临时记者会，强调4件死亡案例和施打疫苗关联性很低。原来行政院长苏贞昌下午就急扣陈时中，要求向外界说明清楚，结果引发在野党质疑。是不是现在各部会都是各行其事，或者是说苏贞昌院长在这个沟通上来讲已经没有那么的顺畅？今天我去打了，然后我也发生这样的事情。政府也只会说你是，所以我对政府的这种说法，实际上有我自己也是有疑虑。行政院还原当时通话过程，气氛平和，双方只做政策沟通。陈时中在电话中向苏奎报告流感疫苗国内施打状况和国际情形，他解释不良反应的问题不是出在疫苗本身，他也认为提升流感疫苗施打率有助于预防新冠病毒疫情。如果让在野党又一再的做一些渲染的话，真的会影响到大家的一个健康的担忧。陈时中部长到目前为止在整个医疗的专业还是受到台湾人民的肯定，是不是大家也可以稍微注意一下自己的体质，如果不适合的话就尽量暂时不要去施打。陈时中除了忙着指挥新冠病毒疫情，也为疫苗挂保证，希望能化解民众疑虑。华视新闻张胜宏、薛松前台北报道。想看更多优质影音，那就移动手指订阅华视，或是下载华视 APP， 一起华视视选华视。